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和大家介绍这个游戏啊，《吞噬国度》。它算是出来蛮久了啦，应该三个月多了吧。我是刚玩1个月而已啦，所以一点小小的心得。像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画面，它有5个建筑物啦。那建筑物都可以领一些小小的资源组成，它都可以领水晶。水晶就是钻石，所以它尽量就是升到满。然后它每个建筑物需要升级的条件，点下去它都会写出来。像这样，有没有？然后它刚刚所谓的水晶，就是现在画面上方那一个钻石。这游戏也是有 VIP 制的。我是没有花钱，无氪金玩家。那你就会觉得好奇说，为什么无氪金怎么会有 VIP3？其实它就是刚开始新手的时候，我忘记几天还是什么，反正它就陆陆续续会送一些 VIP 点数，然后就会让你升到 VIP3。3之后就应该就不会动了，因为我玩到现在就是一直待在 VIP3，所以我觉得是还好。这游戏我玩到现在，觉得还可以啦。它就左边还有右边，大致上它的画面就这样。当然点进去还有啦，像类似像这个团战啊，它就是说有点像工会的人一起打某一些 BOSS 啊。它 BOSS 重置时间1个礼拜，1星期重置1次。它每一个等级会有5只龙，所以说刚重置的时候，星期1所有龙都是1级的，所以1级的时候最好打。那像现在已经到40级了，它的血量也增加，攻击力也增加，就不是这么好打。打它会有一些贡献值，像这个个人贡献度，还有这个是看你的工会打 BOSS 打到有点像王国排名。然后个人贡献就是还会再额外给你。然后这艘船不知道干嘛的，到现在还没有发现是干嘛的。它还有一些竞技场啊，还有一些爬塔，它还蛮多游戏项目的啦。
你看，像我玩了1个月，竞技场排名1400多，可能因为我比较晚才去玩这个游戏，玩了人家2-3个月吧，所以现在还追不太上。不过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这游戏好像刚开始很多人玩，现在好像没什么人在玩。像我们公会就是王国，公会王国里面将近快50个，好像只有3-4个是活人吧。我上一个加的公会也是一样，差不多，公会就没什么人，可能大家玩腻了，想换新的游戏吧。然后它的等级啊，它的等级基本上就是右下角这个探险，点进去，它每一张都会有10个小关卡，然后当你10个关卡都过的时候，它会有一个小 BOSS， 然后看一下右下角这个行动力12，等于说你打这个 BOSS 要花12的体力，然后经验值也就是12，然后它有一些小关卡的时候体力就扣6，经验值也是6，所以说它基本上它军团的经验值是这样来的。佣兵就是自己在玩的角色，佣兵的等级没有办法，不能超过军团的等级。佣兵升级啊，就是靠这个经验水，这4种经验水，靠他们升级。佣兵一开始基本上，我记得好像就，我现在金边人物，有金边的这4只，一开始好像就是这4只。佣兵有分3种，还有英雄、高级、一般。它分这些，最主要就是他们的基本素质高低的差别啦。再来，佣兵它可以升级，不是升等级，它升它的星。现在你看登肯，它就一颗黄色的星星，那个代表说它已经升到6星了。像旁边亚瑟就是主角英雄，它像4星，然后这个罗斯弓箭手5星，5星再升上去就会像登肯一样一颗黄色的星星。黄色星星就是6星，可是它已经不能再升了，它已经 max 了，满了。所以说6星就是目前最高的。再来，它还有所谓的升级，像右边这个啊，它会需要一些材料啦，这些材料是还好，比较难。我觉得目前比较，如果这4个材料比起来，左边这一个英勇勋章比较麻烦一点。他这个升这个应该算他的阶级吧。他这个升就是稍微
能力值稍微加一点点。当然，你全部的佣兵都是英雄等级的话，那就是蛮强的啦。不过应该是要花一些钱啦，因为我玩到现在还是在玩一开始原本的4只，而且它的是你就算氪金去抽到了英雄等级的角色，你每往上升1星，它都要碎片。当然呢，你可以再花钱继续抽到一样的，它会换算成碎片，然后让你往上进化。每进化一次就升1颗星。像主角亚瑟，原本3星要升4星的时候，我记得没错的话是120个碎片，好不容易升到4星了，居然现在要160个。亚瑟的碎片主要是打深渊，深渊就有点类似爬塔，一层一层打。像右边这个深渊地狱，它总共有50层，它不是每一层都要打，它有些层数是让你领一些宝箱，然后再加一些攻击力之类的。像这个魔法书，它就是会有，等于说好像只要打25次吧，因为它有些楼层是让你开宝箱跟加攻击力啊、防御啊、生命这些 buff， 让你选 buff。然后挑战之塔，像右边这个觐见殿堂，我目前是5个啦，应该就这5个而已。它这些是打宝石的，打宝石用的。然后再过来一般挑战之塔，我目前也是5个啦，应该是再往上升，应该是还是一样的。这个左边这个就是赚钱的，护卫这个就是打经验水，进化祭坛这个是打装备强化用的一些材料。然后讨伐怪物的话，就是这个佣兵要升级用的。升级不是升等级的，是升级的，升他的阶级的。然后工程的话，那就是升装备需要用到的材料，升装备。类似像这样，有没有？点这个，它会要生成精装，它会用一些材料。这个打一般刚刚那些小关卡也都会掉。它最近有小改版啊，它之前没有这个每周任务，它好像上礼拜吧，上礼拜才更新之后才有加入的。它就等于说1个礼拜过这些，它都会送。当然这些过完会再送这个100分的这个400钻，50分就是英雄佣兵碎片。它这个也是有领取体力的，
它好像有，我记得没错的话是4个阶段，4个阶段都有。早上8点到11点，然后中午12点到3点，晚上是6点到8点，还6点到9点吧。再过来就是9点到12点。半夜没有了，半夜要睡觉，游戏正常玩就好。你看，像最近又有多一个新的活动，在右上角特殊活动这里，像这个消耗水晶啊，它都会送一些东西。我觉得它的水晶就是钻石啊，还不会说要到去储值的地步。那像我现在有3000多，那是因为前阵子刚好有一个活动，应该是官方推出来的活动，好像每拉一次，它有点像拉霸机，每拉一次就要花多少钻石之类的。我记得那时候我好像只有500-600啊，他拉第一次好像要花100，花100，我记得我花了100钻拉到500，然后第二次要花500，我又花了500，一拉到1000多。他每拉一次需要的钻石就会一直提升，我记得最后一次需要3000多钻。当然是拼了，玩游戏就是要拼爽嘛，对不对？就3000多钻拼下去拉下去啊，结果把它赚到8000多钻，还想再拉，可惜，要再拉一次要1万钻，我没那个钻石，所以就没拉了。8000钻到现在剩3000多，中间有些是乱花玩爽的，所以我觉得它的钻石是还好，还不会说要用到氪金的地步啦。如果你要抽一些英雄啊什么之类的，那我觉得应该是要啦。它每个城堡啊，不是说每个城堡啊，每个建筑物，它都可以领一些物资源之类的。然后它当然是建筑物等级越高，领的东西越多嘛。它这些建筑物，它都有它的一些条件，有条件才能往上升啊。右下角这个战争啊，右下角这战争是工会战。它工会战像我们工会的话，就是时间半夜2点到4点打工会战。那工会战好像是盟主当初选的吧？好像有3个时段的工会战，我记得好像有一个是晚上6点到8点还9点，6点到8点，然后再过来半夜2点到4点，然后还有一个是早上10点到12点。看当初创工会盟主怎么选，就会在那时间才能打工会战。再过来竞技场，几乎每个游戏都有竞技场。竞技场也有竞技场的奖励啊，什么的。它的奖励不外乎就是钻石啊、经验啊，还有一些佣兵的碎片。玩了一个月，竞技场排名还在1000多，
当初玩的人是氪了多少金啊？还是每个都是，可能每个都是高手吧。好，今天先介绍到这，下次再一一说明。谢谢大家。